老板你好，来点这个切糕。好嘞，来多少？你看着给我切一点吧。好嘞，刚出锅都热乎的啊！看看这些行吗？加几口人啊？几口人我也一个人吃啊，几口人。你看来多少？再往前来一点。来这边来一点，前面来一点，这边来一点，再往前点。再少了就不够吃了。要怎么卖的呀？7块钱一斤，7块钱一斤。对，刚刚好吃。这个是用什么做的呀？上面是大枣，然后中间这层呢是这个红糖，还有这个红豆，一吃一个不吱声，山东特色。那你少给我来一点好不好？这些够不够？再往前来点，再来一点，再来点没了，再来点，这些行不？不许玩家伙啊！没，下单。来，干嘛呢？不吃啊？你把这一盘卖给我算了。这一盘你可吃不了啊！这一盘卖多久啊？有的时候3刀就卖完了。你这个得有4、5斤了吧？反正一个人是差不多够吃。多少钱呢？38，再给你来2块钱的啊，凑40。我可不要了啊！啊，你这都切完了，你就不要了？来，趁热吃啊，老弟。一吃一个不吱声。